大家好，今天要教大家制作游戏结束的时候的画面。当我们生命值归零的时候，我们游戏就结束了。那我们要播放我们结束游戏的画面，还有音效。那接下来游戏结束的时候，我们有2位玩家嘛，我们要判断谁获胜。那我们这个时候就要比较两方的分数。如果 A 玩家分数高，就是 A 获胜。那如果 B 玩家分数高，就是 B 获胜，所以我们也要在画面中呈现谁获胜的这个资讯。所以我们要在这个区块，在这里上创建一个，我们按绘画，点进来这个 T， 这个代表是打字的，在画面中打入英文或中文，只要呈现我们输了的状态就好。所以我们可以打入 Game Over， OVER， 打完之后我们按下 Enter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可以在这里换造型，觉得这个造型不行的话，就换成自己喜欢的造型。那如果像这个字太小怎么办？我们就拉下这个框，等这个箭头变成这个形状的时候，把它拉大，那我们画面中的字就会变大了。接下来要怎么调它在萤幕中的位置呢？我们就是把它拉，然后边拉的时候边看画面中它的对应位置。所以我们让它呈现在正中间的话，那它就是长这样。好，都拉完之后呢，我们也可以在这里换字的颜色，就是边拉就可以边看到正中间的这个字体的颜色有在变化。那我们找到一个自己喜欢的字之后，就点掉。好，我们就可以看到画面中的字体颜色也变了。那我们造型做完之后，我们回到主程式区，我们是在我们生命归零的时候才会呈现 Game Over 的画面嘛，所以我们一开始是不是不会被别人看到？所以当程式执行的时候，我们这个是隐藏的哦，别人不会看到。那什么时候会出现呢？就是当我们生命值归零的时候嘛，所以如果我们的生命值在变数里面，如果我们生命值等于0，如果我们生命等于0的话，那么别人才会看到嘛，所以在外观里面找到显示，别人才会看到嘛。那这件事情我们会一直重复的去运算说它什么时候才会归零嘛，所以我们要在控制里面找到重复无限次，它会一直去侦测我们生命值有没有归零。那如果归零的话，它就会做这个显示的动作。都拉完之后，我们程式执行看看。我们现在碰到敌人，我们生命条会变少嘛？那碰到3次的话，我们生命值扣1。我们按上下左右键，我们的飞机都不能动，而且会出现我们 Game Over 的画面，那就代表大家都完成这个专案咯。那要写在哪里呢？大家找到自己写的程式有停止全部的这个地方。你写停止全部的意思，就代表说，当这个条件发生的时候，大家都停止了。所以我们的播放音效是不是要在这个之前？所以我们要在哪里加入音效呢？我们点这里有一个音效区，点击进来之后会进入到这里。那一开始不会有东西，所以大家就是在这里有选项，就是可以上传，也可以录制，也可以选这里内建的音效。所以我们点内建音效，点进来之后，在这里搜寻 DUN， 就是这一个，大家可以听一下。这个就还蛮符合，就是我们 Game Over 的时候要播放的音效。大家也可以在内建的里面选择自己喜欢的，就是 Game Over 的时候要播放的音效。那我们选择完之后，回到程式区，我们要怎么播放音效呢？就是在音效的这个积木区，那我们要选择播放音效直到结束，然后就执行我们停止全部的这个程式。
因为我们现在是2名玩家同时玩这个游戏，所以游戏结束的时候，我们是不是要比较到底是谁获胜？所以我们就要先写一个程式，是给玩家 A 的子弹攻击到飞机的时候加的分数。那还有另外一个就是写一样的方式，就是玩家 B 的子弹碰到那个敌人的时候，玩家 B 的分数会加分的这个。那2个显示写完之后，是不是你的分数会存到这个变数里面？所以我们只要在游戏结束的时候去比较这2个变数的大小。那如果是玩家 A 的变数比较大，就是玩家 A 获胜。那玩家 B 的分数比较大，就是玩家 B 获胜。我们要先制作玩家 A 获胜的字，还有玩家 B 获胜的字。我们要在这个区域选择绘图、绘画。那我们进来这个画面之后啊 ，T 这个是代表写字的意思，所以我们就写 A 获胜。然后如果觉得太小的话，大家可以拉大，就会变大了。那我们也可以换颜色在这里，我们可以换成喜欢的颜色之后放开，画面中就会出现我们刚才选取的颜色了。那我们也可以把它移到我们喜欢的位置，下面好了。那我们一样的方式要制作玩家 B 的胜利。建立好图之后，我们点它进来它的程式区，因为我们一开始这个游戏还没玩到结束的时候，这个字不会出现嘛，所以我们当绿旗被点击的时候，它是隐藏的。那当我们游戏结束的时候，我们这个就要判断是谁获胜嘛。那如果是 A 分数比较大，就是他 ；B 分数比较大，就是他。所以我们就要在这里写，如果我们运算值要比较大小嘛，如果我们的变数玩家 A 的分数大于玩家 B 的话，那么是 A 获胜嘛，所以会出现这个字，所以我们要找到外观显示。那这件事情是在游戏终止条件发生的时候才会去侦测这件事，玩家 A 的分数大于 B， 所以我们要再包一层如果，就是如果游戏终止条件发生的时候，所以我们终止条件是什么呢？我们是不是他死掉了3次？所以死掉3次要怎么看呢？我们是不是要在这里找到生命？如果我们的生命值等于0的话，就会发生这件事嘛，就是如果生命值等于0，就是我们终止条件，就会发生这件事。那这个事情是不是要重复的一直去侦测有没有发生？所以我们就要写重复无限次。那 B 玩家一样的道理，就是用一样的方式，一开始也是隐藏的。那如果生命值等于0的时候，就是我们终止条件发生的时候，那这里要改成玩家 B 大于玩家 A 的话，那么就是玩家 B 胜利要显示。就是一样的方式，只是绿色这里的参数就是要对调而已。那大家就完成这次的专案咯。